恭送混元布袋真经，出混沌，流传下弥勒布袋，从无始到于今，未曾解开。不解开这布袋，天地不坏；解开了这布袋，遍地遭灾。天该老，地该丧，人民该败。花世界，物即土，大劫其来。怕的是这世界不能久在，测世家，今世界另有安排。这天下一盘棋，有胜有败。竹和相，见出马，老将复来。士和相，看守居，不离将帅。当头炮响一声，烈马居差。一盘棋32，世人论猜，明明的论输赢早有安排。红阳输，白阳赢，道心魔害，解布袋又道出八难三灾。遭荒汉生贼寇，蝗虫天盖，绝无谷，大地人难把头抬。种青苗，生草虫，糠多米赖，米粮价随时贵，有钱难买。饿的人难行走，东倒西歪，一家人顾不住，各自分开。10分钟死7分，3分受害，后还有水火风，14悲哀。纵男女不解意，只图爽快，到那时若后悔，谁人救来？观音母骑青狮，喷水出现，眼乾坤灭世界，都要遭灾。文殊母沉梅露，火烧山海，烧山川，烧房屋，一概烧来。普贤母骑白象，大风扯起，把世界天和地吹倒尘埃。这三灾扫过去，世界康泰。三位母来助道，奉天钦差。12母下南岩，普渡其债。但等候三奇至乾坤收来，地藏母撤地狱，回天交代。发下了72愿，岂能空来？弥勒佛48愿，天公领命，娑婆国改莲花，永不虚来。观音母在南海等候多载，专等那善男女上舟躲灾。弥勒佛又领下调走10把，一扫天，二扫地，三扫尘埃。头一把金条走，打扫地天，扫浊气，魔鬼妖不留形骸。第二把金条走，赖人扫尽，丢一派忠孝人，立誓从灾。第三把金条走，扫妖除怪，扫千门灭外教，受人钱财。第四把金条走，魔王扫败，扫五毒不信神，理所应该。第五把金条走，恶兽扫坏，狼虎豹蟒蛇虫，火化灰衰。第六把金条走，五方扫败，扫南北和东西，中央安排。第七把金条走，扫城扫寨，扫庙寺扫安观，圣像烟埋。第八把金条走，一切扫开，扫万国并九州，八卦安排。第九把金条走，扫清魔害，从自是无地狱，永不冤灾。第十把金条走，扫人爽快，明心性不执神，尽是闲财。出佛仙尽归天，世界重排，移星斗换天盘，乾坤怎来？富荣华尽云尘，何等自在？曹无皇满天愿，喜笑颜开。
未来佛舍利子，腾空接彩，收千门并万教，云尘躲灾。一扫青红光，显心主重改。立一个成就是永远不坏，人管人，畜管畜，两不相爱。无强盗，无恶徒，不见凶灾。尊信的布袋经，心常早改。持斋戒诵佛经，得富蓬莱。不尊信布袋经，无根作怪。不能进云尘内，可喜可哀。尊真传，真天命，不偏不歪。经劝错，口诀猜，打下天台。真天命，真口诀，进去朝拜。依功果，定品级，永无受灾。禅林子，也许你挂号去拜。心力士，准许你去投人胎。参老母，会群真，九祖同在。享清福，享鸿福，任主安排。功果大，祝天公，千百万载。祝瑶池，何等乐，永不再来。布袋经，真实语，不可疑猜。天机事，未来话，一一指开。能依此行功德，全家自在。修下了清平寺，何等爽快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个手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，五叩六叩，七叩八叩九叩，十个手。